书第三章一节到五节。第三章一节到五节。第一节，若是恁着知真正的五月日有危险的时日到，因为人要顾家己，贪财、发炮、骄傲、放荡、背逆父母、忘恩、无性格、不情、背逆、挥霍、无家己约束、残疾、犯困苦、干鬼、积贫、碰风，爱快乐，下过头地疼上帝，有敬虔的外貌，若是已经弃舍敬虔的观念，亲像这个人，你就离开。愿上帝会真多咱下